我这个看人家也是娘家唱的嘛，就你不是你只看见你啥时去加州，你加州加州不是个什么人啊？你不去加州加州你？又一回我们家去来去加州了，就是啥是？后来知道个那个颈椎，你说颈椎原颈椎，不是原颈椎的过，以前没有这个颈椎意思。昨天医院，昨天医院也有现象一样，你要是真的吧你。你不住院，他给，哎呀，他给操个什么的。住院你能住个一个星期，人家闲一闲的都给操着，操着住个血流变了，或者是这个操着精力闲闲操着到底是什么。你甚至还去又去把我做了个这个核磁。做了核磁，那在今年呢？嗯，在今年。成人能做了个多少？不是，你就在今天住的嘞，今天住的你不是，你今天医院就叫去，把我又做了个核磁。是有家伙的，一个白玉。你就这样也不能这样，你就这个毛病就，我也可老多两年了，我觉得。我白玉要没回来，我就搬上去睡。行，行，没事啊。啊啊，行。该住吧。昨晚干什么？这要是加根儿似的，就这个就这儿还空的就挣不开呀，这个的，就这个的轻了老轻了要的，就主要是疼的。哎呀，说出来，去医院你家里了。对嘛，就这个一手一手行，手一手就行。那我去吃饭啊。嗯，你去查查稻米嘛。查查稻米，光是几大屉儿？不用光屉儿。光屉儿还没干，光吃。就查查稻米就行。奶奶还在医院，我妈又病倒了，没办法，炒点大米吧。昨天蒸的大米，这是青椒，自己家摘的一个青椒。我也不会做饭，简单的炒点大米。大米差不多就够吃了，菜熟了倒进去搅拌一下就可以吃了。俺姑姑在嘞。嗯，俺倒过去了。嗯，俺倒过去了。哎呦，不行，我也得换。你再扒拉你妈来一下吧。扒拉你。可得多，然后我要是还有。你下次再。你再办，俺爹回来再修了光面。你再办了去。吃吧你，还有哩。还有，你再办到你妈来，我吃不了东西。吃吧。再还有点快。你还长着瘤子了哈？没长瘤子。就是长着瘤子呀。没有。前脚肯定又一个肯定有点瘤。真是。还瘤了你别的了。行。你喝的面条呗？也知道没吧？嗯。好了。也成。